我曾嘉玲愿意娶杨翠明作为我的妻子，从今天开始我们将同肩负起婚姻基本的责任和义务。근데난말야좀더달콤하게절대잊을수없게영화속의연인들처럼고백하려고
If you could see the light.